下晡日咧中华半空中总共有3粒烟壳仔云，足有特色。一粒是烟壳仔内底搁再包着云，外口沿同款嘛是云，中煞是空的，看起来亲像是6月挂菜加有心，搁亲像是外国买仔田的烟壳仔。气象局副局长陈明典讲，这叫做云动的现象。一年才会当看到5、6届尔，会当亲目睭看到的人，实在真好运。 用手机来翕天顶出现3烟壳仔，就袂输那天顶破空，也是国外尾仔参考天顶的版本同款。这个画面真侪民众拢有翕到。几啊张相片拢翕到这3烟壳仔，有的烟壳仔中央有云，中央的云看起来就亲像纳瑞同款，不过有的烟壳仔中央煞是啥物都无。甜甜圈、飞碟、漩涡、黑豆，有一个洞破掉了。欧洲联盟那个有那个外星的那个要下来，另外一个空间要下来。对。不管是看仔钱还是飞碟，大家讲的拢足成的。这个光景就出现伫中华甲云林未了，这其实就是云动现象。普通拢会发生伫高积云内底，因为唔留冰晶，佮有水汽，有一点动静，冰晶就会变大。 冰晶变大之后，它吸收水蒸气的能力会增加。结果它把旁边的水蒸气吸收，它自己长大。那旁边的小水滴，它吸收的能力比较低，反而蒸发掉。那结果就是冰晶长大往下掉，那水滴蒸发就不见了。水汽无去了后，就会出现云动，云动中央一丝一丝的光影，就是较大粒的冰晶，一年会出现5届到6届。不过这嘛无代表一定会变天，天顶的光景千变万化，嘛，互民众拢开眼界。记者综合报道。